夏天宝宝吹空调啊，一定要注意这5点，就再也不用纠结了。最后一点啊，很多新手宝妈都忽视了。就第一，就不要对着直吹，你大人直吹都受不了，更别说宝宝了，对吧？你调风向，或者是加一个那个挡风板。第二就是温度调节在23到26度，那可以找家里最怕热的那个人来参考。就只要宝宝他不出汗、不踢被子就可以啊。第三就是不要频繁的进出有空调的那个房间啊，要不然他宝宝很难适应那个温度的变化。第四个就是房间的湿度保持在45到65，你可以用那个加湿器或者是放盆水都可以。第五，最重要的就是空调一定要记得清洗，否则吹出来的风夹杂着很多那个灰尘，有害物质不好。